我要发财了，发财了！朋友们，咱们今天呢又进野史森林喽，看一下今天咱们能发现一些什么好山货。走，出发！今天咱们上山呢，还看到了野生的重楼，是不是运气特别好？这棵呢是一棵华重楼，它的叶子呢大概的话就是7到9片叶子啊，而且呢还是开着花的哟。来到山里没有带水的情况下呀，还可以去吃这个酸柑。你看，把这个皮撕掉以后呢，就可以这样直接嚼着去吃，吃起来特别的酸爽啊！来，朋友们，今天我要发财了，发财了！超大的野生三黄呀，你看，它呢是寄生在一棵千年果树上面。我的天哪，来你们看一下，这如果说是寄生在桑树上的，那就不得了了！我真的第一次在山里呢看到这么大的三黄啊！哪怕它不是桑树三黄，都已经够我激动的了。哎妈，这个得有多大呀？要长到这么大呀，少数呢都是需要几十上百年的哟。我的天哪，这个呢上面的话都可以当凳子坐了哟。这个今天是一定要带走的啊，哪怕是带回去呢做个摆件，都值了。哎，朋友们，敲下来了啊！你们就说漂亮不漂亮？我的天哪，估计能够20斤左右喽。你看里面的话真的是金黄色的呀。然后呢，再看一下这边，我的天哪，太漂亮了！这棵植物开的花有特点吧？那这个呢，就是木质的头茯苓，你看它开的花呀，就像个灯笼一样，像个绣球一般啊！而且呢，每个叶节上呀，都会开出一朵出来。哇塞，真的好神奇啊！咱们今天上山呢，还看到了金线莲。我的天哪，你看这里有一颗，这里呢也有一颗。看这个叶子表面啊，布满了金丝，在这个太阳光的照射下呀，真的是金光闪闪的。而且呢，这个野生金线莲特别的少啊，今天运气真是太绝了。还看到了千层塔，学名蛇足石杉。那这棵草本呢，只有这样阴暗潮湿的地方呀才会生长。这个呢就是大自然的神奇之处了。你看，像这棵千年古树呢，里面都已经空掉了。它在山里几百年都能屹立不倒，这个真的是太震撼了！哇塞，这个呢都可以避雨了哟！来，再带你们看一下啊，像这棵倒塌的棵树上呀，全是野生的木耳，然后呢，山里人真的是吃不饱的野菜啊，随手一搞都是人间美味的那种哦。你看，这个呢又够吃一顿了，随便一采。哇塞，这个好嫩啊！你看。野生木耳这个炒出来是很香的哟，哇塞！给你们看一下啊，这个呢就是山里的野果了，这整棵树都是呀，结的是密密麻麻的，都是像这样一坨一坨的。我的天，你看这个，我的天哪，太多了啊！到时候呀吃不完的无花果，还有呢现在没成熟啊，你看。摸起来还是硬邦邦的。这个无花果呢，把它这样摘下来以后，你看它会流出这个白色的汁液，特别的粘手。等成熟以后呢，掰开里面的话，也是有蜜汁的哟，吃起来很甜，特别的好吃。但这一坨才叫多呀！我的天哪，密密麻麻的，你看这坨呢估计有4、5斤了，看得我是口水直流了啊！这颗呢就是鸡血苔，你看。砍开以后呢，它会流出红色的汁液。这个呢，藤蔓还特别的小。这棵呢，就是恐龙时代上亿年前就存在一棵大型蕨科类梭罗啊。你看，在沙里的话已经枯萎了。这个干枯的梭罗表皮啊，它一丝一丝的，透气性特别的好，所以很多种兰花、种石斛的呀，都会用到它。在这个山坳里呢，也发现了很大的一片这个活麻。这个活麻呢，它也分2种。哎呦，扎到我了！这个真的是会咬人的植物哟。然后呢，它分2种啊，有一种呢是绿色的，像这种呢是红活麻。你看它的杆子呢都是红色的。我跟你们讲啊，这个涮火锅来吃超级好吃那种哦，我真的是发现满山都是钱的那种哦。今天咱们逛的这个野史森林啊，那才叫一个过瘾。光这个重楼呢，我们都遇到很多棵了，但是呢一棵我们都不挖，因为重楼啊它是国家2级保护植物啊。然后呢，像这些梭罗的小苗也是满山都是，真的是很有意思呀。还有呢，很多的树上的这些石斛都是超级大丛的，可惜没有相机拍不了。